我们今天要去鸟沼，因为没有公共交通可以搭，步行距离又有点远，再加上最近日本熊害严重，这里虽然熊出没的情形不是太多，但因为天气变冷了，路上行人很少，要走在没有人的马路边，老实说，心里还是有点怕，所以我们特地请饭店预约了计程车。饭店的服务人员说，前往鸟沼的计程车费用是日币3000元，但我们当天搭车的时候，事实上单程大约只花了日币2300，比想象中便宜了很多。这次规划行程的时候才知道，除了奥入濑溪流，奥入濑地区其实还有一个鸟栖沼。鸟栖沼指的是鸟沼、静沼、月沼、长沼、朴丹沼、馆沼以及赤沼。我们今天要去的是鸟沼附近的野鸟之森步道，步道起点就在鸟温泉旅馆附近，公共厕所的正对面。走这条环形步道，大约只要花2个多小时，就可以一一造访除了赤沼以外的6个沼。鸟沼据说是奥入濑地区著名的赏枫景点。入秋以后，数不尽的枫叶倒映在水面上，特别是日出的时候，会好像水面上在燃烧，壮观的红叶景色非常的震撼人心。当然，我本来就是想去看枫叶的，但我们规划出行的时间太晚，到达日本的时候，红叶几乎都已经掉光了。还好前几天下了一场大雪，所以我们前往鸟沼的这一天，附近还有相当的积雪。对啊，拜雪所赐，那时候不觉得用得到今天的步道虽然没有红叶，景色也非常美丽。步道所经过的每一处沼泽，湖水一律清澈无比，而且鸟沼有雪山倒映在水面上，月沼则有池底满满的红叶，长沼身在白雪之间，馆沼则是有一片金色的芒草，可以说是每一个沼泽都很有特色，真的是美极了。另外，在宁静的山毛榉森林里散步，纯洁无瑕的雪地里，不时可以看见翠绿的苔藓、可爱的菌菇，阳光偶尔也会洒进林间，呼吸着满是芬多精的新鲜空气，真的会让人有一种被疗愈的感觉。如果有机会在奥入濑地区多留几天，真的很推荐可以来这里走走哦。